大家好，我是老杨，欢迎回到我的频道老杨的第二壶茶。今天是27号早上9点多我已经到了纽芬兰岛上的第二天了。大家看一下，我穿的是个羽绒背心这会儿大概才13度吧。我到岛上的第二天，感觉呢，其实自然风景跟不说是卡尔加里吧，至少跟温哥华BC 的有些地方还是非常像的，大湖然后那个高山绿水，都非常不错。我是看我上一期视频的朋友都知道，我现在开车大概1小时吧，从我住的这个小木屋就到了这个停车场这里。其实刚才跟朋友聊天也说到，这个纽芬兰感觉就是加拿大版的这个新西兰，人烟稀少，真的是非常安静，适合到这里来放松一下吧，应该是这么说的。然后我现在就到了这个 Western Brook Pond 的这个路口吧。所有的其实加拿大人也好，或者北美吧，大部分人就是比较喜爱的一种户外运动就是 hiking， 就是徒步了，应该这么说。然后这个呢，就是大概是来回是5.4公里，然后大概要1到2个小时。这个路是非常 easy 的，因为它几乎没有什么爬高嘛。我现在就是在这个位置，然后一直是走到这里。然后这儿呢，我会坐2个多小时吧，坐船在这个大湖里面就是游览一下，大概情况就是这样。我到时候就边走边拍。据说这里是这个最著名的一个景点了，我到时候好好给大家拍一下。后天呢，我会去看那个冰山，到时候再具体做详细的介绍。那么我就往前走看一看这个景点。我从入口走过来以后，因为这个是国家公园所以说各种设施还是修得非常完善的。然后到这来以后，我觉得以前这个地理知识学的都太少了，都了解的很少。这边呢主要都是跟我们那边差不多吧，卡尔加里差不多，都是冰川然后几亿年吧，这种把这个山给切开以后，然后形成的这种地貌嘛。具体的我还真的不懂但是他就大概说了一下，我也是现在是边走边学去看这些东西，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吧，在这里尽情的展示。这还有一个展示牌也介绍的这个非常的详细就是我们都知道这个 glacier 就是冰川，几千年几亿年了，应该说它是这个压力把这个山给切割开，然后形成各种峡谷，是这样的一个形式。你看等会儿呢，它这个为什么后来就是有成湖呢，也是因为这个原因，最后化了雪以后是这样子的。等一大片就是前面这个位置。游客还是挺多的，因为这个是旅游季了嘛，冬天正常全部都是关着的。我就继续往前走。走了大概45分钟吧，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船就在前方了。他这也说了，这个山的高度大概跟多伦多塔差不多，533米这样子。所以前面一会儿我们就去坐船，然后再给大家拍。好，我已经到了这儿，然后刚刚呢就拿了这个船票。我是在网上就订好了，但在这儿买应该也可以，但是有的时候人多，你不知道什么时候有嘛，所以我一会儿就上船给大家拍一下。现在还在等船我可以看到人是越来越多了，都在排队等着上船吧。我感觉这次这个纽芬兰之旅很多时候要懂这个地理常识。
这边就是所有的都是说的是石头的事情，然后可以看到它这边有一个展示，就是说15000年了，现在冰川是这样子的一个形式，然后后来到现在就成了这样子，整个全部都石头都露出来了，然后这儿可以看到整个冰川就融化了啊。但是好在我们西部的加斯珀那边还可以看到冰川，这基本上只是下了雪就化了。我感觉这个船呐、这个旅行啊，有点像班夫的米尼瓦卡那个湖那边，可能更长一点、更远一点。等会儿上去看一下吧。我感觉船并不是很大。现在我就上船了，然后呢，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它有2条船呢。这个第1条船已经往前走了，我们一会儿这个也出发。现在就是跟这个船啊，已经开了半个多小时，因为一直在开船，所以声音很吵嘛。但是现在就很好了，大家可以看到。那边是瀑布啊，大家可以看到这。青山绿水，永长流，真的是这种感觉，对吧？只要人类不过来，这儿都挺漂亮的。Now this large valley coming up over here on our left, just ahead of Woody Pond Park. And the fact that we have so many caribous and caribou is somewhat ironic, given the fact that the woodland caribou are native to the island, whereas moose are not. Moose were first introduced to Newfoundland in 1878. At that time, 2 animals were brought here from Cape Breton Island. When by the early 1900s, Newfoundlanders still weren't seeing any moose around, it was decided to reintroduce some more. So, in 1904, 4 moose were brought here from the Miramichi region of New Brunswick. And the moose have certainly thrived with well over 100,000 now on the island. And here in Roseburg National Park, we may very well have one of the highest moose population densities you will find anywhere in the world. If you were to take into account suitable moose habitat, you'll find that we have almost 3 moose per square kilometer. 船上的人很多啊，风浪也非常大，也是想让大家感觉一下这个速度。雪山上有很多画下来的这种小的瀑布啊，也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的确非常漂亮，然后下晚上看的感觉，飘飘欲仙的感觉，非常朦胧、细致、飘渺的感觉。Also coming up over here on the right now, you'll see our most striking waterfall pouring from the highlands of the plateau. Now this waterfall has a little bit of a strange name, and I can certainly assure you we did not name these falls ourselves. This waterfall is called Pissing Mare Falls. 终于这会儿船停下来了，可能看起来更舒服一些。要是能配上一点音乐就更好了。我转一圈吧，正好给大家看个全景。
啊，这边就应该是到了这个尽头了，然后一会儿可能就往回程走了。基本上这个坐船的旅行就快结束了。说实话，我自己更深的体会就是，可能再过1000年、100万年还是1亿年，那个班夫的那些冰川啊，可能也就是这种感觉了。因为如果全部都融化的话，就变成这样子了。所以，其实人类只要享受当下的这个美景就挺好的。好的，那我的这一期就做到这儿，谢谢大家的关注。